那些有小鸟之后才知道的事，比如养了它之后我才知道，鹦鹉的身体竟然可以这么烫，以至于冬天。胖胖，我手好冷啊！我好喜欢你。后来我发现它很怕黑，于是我给它窝里装了个感应灯，这样你晚上就不会害怕了。还有，它真的很喜欢出去玩，就像小狗一样，每天都想出去溜达一下。可是天都黑了呀。好吧，不过出门前我得先涂个霜。最近天气干得很，皮肤容易皲裂，用这个毛戈平黑霜就特别保湿，取一小点就可以上完全脸。琥珀霜的质地抹开就像精华一样，上脸很好吸收。涂完感觉脸上润润的，有了它就不怕出门皮肤干燥了。好了，这就带你去。他开着邻居家的拖油塔，追着日落，被父母说是最危险的地方，他都去过。今晚演出的 rapper 送的伤是他最喜欢。